戒指，你的项链，还有你的钱。我喜欢你的卡片，你会浮现，带我去电影院。我喜欢你的专辑，你的手机。哇！睇你呢条分叉感情线，咩啊？咩叉的感情？分叉的感情线，一定嫁有钱人。唉，我够想啦，去边度揾有钱佬先得噶？欲嫁有钱佬，最紧要系笑得靓。跟住落嚟就系要装身同训练自信心，要去啲有钱人多嘅地方。我叫 Chris。哦，咁你嘅全名一定系 Christopher 啦。系 Christmas。好靓啊！系文化堂入边睇呢个世界咧，开心啲，连我都靓仔啲啊！唉，我忽然间觉得自己好幸福啊，成个公主咁。